这么多肉做啥呢？今天整点南方菜。慢点吃。这肉不太好嚼啊，多嚼几下啊，听见没？那小分2口吃啊。好吃吗？好吃。来，进吧。哦，要试试这个。哎呀，不要抢，不要抢，不要抢，都有啊。那别的菜不能尝一下吗？啊？我看着就好吃。一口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香吗？不香。妈，你还吃吗？我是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感觉没吃饱。没吃饱啊？你说呢？孩子饭量大不够吃，存多来块容易坏。好在咱们家有这台海尔麦浪冰箱，有全空间保鲜科技。它这个冷藏区啊，有足氧干湿分除抽屉，像孩子爱吃的蔬菜呀，放在湿区1周还是这种新鲜水嫩的。像红枣啊这些干货，放在干区9个月也不易反潮。还有 EPP 超净系统，6效合一，冷冻区智能恒温，牛肉存放30天呢，依然原汁原味，守护孩子们的健康。简直是多娃家庭的福音呐！这款冰箱呢，还是594专业超薄领片设计，美观而又实用。爸，我想吃冰箱里的水果。爸，我想吃，我也是。还吃呢？哎呦我的妈！